还是直接长传？保镖，好的，头球摆渡下来了，看看陈涛把球传进来，索吉，这么好的机会居然错过了，锦上添花的机会啊，也是锁定胜局的机会。被索杰在门前把球给打飞了。这脚射门应该能够对这名外援的脚法，我们可以管中窥豹一下了。